好，我是 Penny。那接下来大家看的这个暗藏啊，是一个新成屋大装修的案子。整体空间的格局啊，包含阳台跟厕所，就是12平的空间。那原本啊，建商配置这个空间啊，就是典型蝴蝶房的配置。一进来，客厅两边是房间，可是我们的屋主啊，因为毕竟考虑到他们工作上的需求啊，我们就把另外一间房间打通，让整个公领域啊是被放大的。那到了格局简介之后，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这个案子的屋主介绍了，就是一对小夫妻。除了一对小夫妻之外，他们还有两只可爱的小猫，叫丹丹跟花花。他们就是一家四口会住在这个家里。然后大家也可以看到，然后很多的设计啊，完完全全就是为了我们的猫主子设计的。那接下来就讲到我们的风格了。那其实屋主一开始在跟我们沟通风格的时候，并没有很强烈要求说，哦，我要一个什么风什么风。他反而希望家里是暖色调的基准之下，还是要有点现代的感觉。但重点就是啊，以收纳跟机能为主，还有结合我们的猫咪乐园概念。直接带大家看，我们这次帮客人设计，除了收纳满满之外，还可以跟猫咪一起玩乐的温馨小窝喽 ，Go！小小的玄关落成区，而且我还特别用这种比较深色系，为了就是防脏，同时又可以作为玄关区的界定。进来啊，就会先在落成区脱完鞋子，放进我们这边的鞋柜区，然后上面这个抽屉啊，当然就放一些信件、钥匙等等的。然后我们这边还特别做了一个台面，会把它镂空啊。一来当然是因为这边有一个对讲机，然后二来它又可以放一些香氛蜡烛啊，或是家里的招财小物都可以放这个空间。然后上面就是收纳的储物功能。那除了玄关柜之外啊，我们这边就有做了一个柜子，它就是放我们要挂衣服啊或是包包区域的专属领域。大衣啊就可以挂在这边，可是屋主他们目前啊就不是冬天的季节啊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拿来做一个包包区。然后但这边如果是挂满衣服的话，我们包包啊可以放在下面这个区域专属的吊包包区，就可以让它挂起来，就比较不会这么凌乱，平常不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关起来。那紧邻着玄关区域啊，这个空间大门打开就是我们家的储藏室。那会设定在这边呢，其实就是离我们的出入口最近嘛。大型购物啊，有一些推车等等就可以放在里面。然后又加上啊，我们家会要有一个完整的储藏室啊，其实是考量到休闲日的时候啊，会找朋友来家里打麻将啊、玩桌游等等，所以很大的桌子，平常我们就不会放在家里占空间，通通把它放在我们家的储藏室空间。除了深度啊跟长度啊都有一定的大小，很好用。家的一个储藏室啊，你外面就可以保持得很干净。那就带完了我们家真正的玄关区域了，那走进来里面开始就是我们家的公领域了。可是我们家的公领域啊，其实是结合了三大机能。第一大机能啊，那就是一般客厅看电视。然后第二大机能啊，是因为我们男女主人啊，他们都是有在家里长期 work from home 的工作模式。两个人啊，除了大台面之外，也都会有使用双萤幕，所以这整个空间啊，身材之处啊。然后第三大机能啊，就是我们家猫咪乐园了。一只猫跳台，噔噔噔噔，延伸过去，转角啊，全部都是给猫咪玩的。然后会这样设计啊，就是他们家是高处猫，只会在上面爬，所以在上面还有一个专属的毯子啊，就是我们的其中一只小猫啊会在那边休息睡觉。这边还同时有做了一个小隔屏，会做这个隔屏的点呢、啊，它就是为了要来避免穿堂煞，同时又可以是家里的一个观景墙设计。那除了有穿堂煞的遮蔽之外啊，第二个好处啊，它又可以让我们电视墙的延伸效果啊是更放大的。
且这个隔屏的材质啊，就是用镀钛加长虹玻璃。那除了这个隔屏呢，我们有做一个圆弧的元素之外，上面的猫跳台也是这个元素的另外一个延伸哦。不只有这两边哦，我们再往上看，就连整个家里的客厅的天花板呢，我们也是把这个圆弧极致的延伸利用，既可以消弭掉原本两个存在感，又可以让整个天花板的造型啊是更丰富的。那紧邻着屏风啊，就是我们家的电视墙了。那就带到这一整区的设计啊，先跟大家讲一下我们客厅的风格啊，可以看到除了木地板走这种原木色调之外，其实其他的色系啊就会走这种比较现代的，所以这也反映在我们电视墙啊是用这种灰白色调的艺术涂料。转过来啊，反正我们家里已经有一个完整的储藏室空间了，所以他们就把很多的柜体收纳通通拿来做展示，摆着一整区，你没有打折的情况下就当收藏啊，就可以有那个价值感提升的。然后这排柜子啊，除了有展示的技能之外，旁边这一小撩啊，打开它里面就是我们家里专属的清洁专柜，可以看到除了下面有扫把啊，上面我们也可以放我们手持吸尘器的夹，然后里面也都有配置插座，它细细的一条就不会浪费到，又可以让整个造型啊是很一致的。那旁边这些啊封闭式的柜体啊，就可以拿来放一些干粮啊。再过来就是我们家的电器柜专区，好像蒸烤炉啊、电锅啊、气炸锅啊，我们就是可以把它摆在这个台面。然后下面也有做这种好用的抽盘，那就因应客人他们可能最常使用到的器具去做一个分配。那紧邻着电器柜啊，空了这个洞啊，我们就算有做小怪物，其实也都没有太好用。这个空间啊，就特别做一个专属的猫砂盆之家。旁边这一整区的厨房啊，其实也是全部打掉重做的，因为原本建上厨具啊，大概就只有这边的一半。客人如果他们真的要下厨啊，会需要的台面是更大的。然后厨房重做啊，有几大好处，除了啊洗碗机之外啊，第二大最大好处啊，就有这个可以自动上下水的扫拖专用机器人。因为这个水线啊都要特别先预埋，所以这次厨房有重做之后可以拥有的设备，台面下面的设备啊、收纳啊。机能满满之外啊，地面呢、啊、也就是跟我们以往做烤漆玻璃有一个很大的不同啊，这个是仿板，然后仿板好处啊，它就是可以磁吸挂钩啊，或是卫生纸卷啊，都可以把它吸在这个上面。那结束完厨房啊，带过来男女主人的工作身材专区，这个地方的柜子啊，其实就是用我们房间啊跟外墙的一个机灵角空间，那我们就通常可以把它拿来做书柜空间。可是下面因为都会被桌子挡住嘛，那我们就把收纳的地方是坐在侧边这个空间，然后里面比较深啊，就可以放一些最不常用的一些备品啊等等的区域，就等于上下两个空间啊都可以极致利用。那结束完我们的公领域设计，接下来就带大家去看家里面的主卧室空间哦。主卧室啊，就非常的单纯，里面就是加大双人床，还有衣柜的空间。还是大家看一下我们衣柜是怎么设计的。中间这个转角柜的空间，我们为什么我们会把它做成开放式啊？躺到如果把它整个都做门片啊，其实也不好使用，所以我们就是做这整个镂空的设计啊，去买这种好用的整理箱，空间就可以极致利用。那旁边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再就是做这种好用的吊杆设计。好像这边啊是上下吊杆的区域，那我们这边啊特别做这种长板啊，就是女主人她有一些长洋装啊，就可以放在这个区域，很单纯。那整个主卧室啊，因为空间比较小的关系啊，我们就没有特别在做一些床头造型啊，选择跟客厅一样的艺术涂料，然后延伸进来我们的主卧室空间。身为一个空间设计师啊，除了收纳设计是我们的强项之外，为了守护家里的美感啊，就连床单挑选也是在我们的美感计划里面。所以这次我们送给屋主大大的新居落成礼物，就是翔仔居家的 Qlan 马舒被 2.0。 听它的名字啊，就知道它主打舒服，因为它的表面啊是用超细的针织纤维所制作，所以啊等于躺在床上啊非常的舒服。而且它的触感啊是这种亲肤的材质的，你盖上去啊就觉得棉被的存在感大大降低了。而且会叫 2.0 版本原因啊，就是它除了保有前一代的舒适触感之外啊，重要的就是它这一代啊第一次的尝试加入 CBD。 然后大家已经很好奇什么叫做 CBD， 它可以让人有舒缓啊跟镇定心神的作用，为了就是要让你一觉好眠啊。然后啊除了很好摸之外，重点就是它非常的好清洁，当你要洗被子的时候，你只要直接把它丢入洗衣机一键搞定。尤其现在啊折合木质还有个优惠价，原价一条2.2
1980，现在优惠价一条只要1980，两条3760，是不是超划算？那对这个产品有兴趣的啊，都可以看底下的资讯栏哦，推荐给大家。这么好睡的被子，毕竟睡得好烦恼直接少一半。接下来我们就去客厅讲感想咯，拜拜。结束完这个温馨的猫咪小宅之后啊，我最喜欢的空间呢，绝对就是在公领域。那我住在这个沙发，我们一下子整个猫咪走道，还有这个展示柜的领域，除了非常舒适开阔之外啊，又可以有收藏，还有我心爱的小孩。这才是客人他们愿意花这么多费用去做装修一个最大的快乐。就看着猫咪在这边跳来跳去，他们就觉得哦，这个钱没有白花，很值得。那也祝福他们跟猫咪可以在这个家里累积更多快乐的回忆。然后谢谢你们，然后期待有猫的客人都可以来找我们哦，期待下一次是你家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